胖虎。点击订阅哦。在天空上飞呀飞，往左嗖，往右嗖嗖，我是恐龙时代五齿翼龙，耶、yeah! ！五齿翼龙爱说话。你们好，我是抓鱼猎手五齿翼龙，我一边在天上飞，一边打猎，特别酷。这样嗖的展开翅膀，嗖嗖在天上飞着飞着。嗖的一下就抓到鱼儿，哈哈哈！五齿翼龙，你真爱说话，什么时候打猎啊？从古到今，打猎都是得少说话，多动手。又唠叨，吵死了！我先走了。五齿翼龙，出发！五齿翼龙张开巨大的翅膀，一下子飞上了高空。嗖，没有恐龙像我这么能飞吧？哈哈哈！五齿翼龙，你没事吗？哎呀，怎么这么不小心？我们的翅膀很薄，一旦撞坏了就不能再飞了，你不知道吗？哎，知道了，知道了。哎呦，真唠叨，吵死了。哦，发现猎物，成功啦，真棒！啊，那边又出现一只。五齿翼龙连着成功抓到了好多鱼，不过还有别的恐龙在海边抓鱼。看看我的爪子，我的名字叫重爪龙。啊，用钩子指甲嗖的抓住猎物，哈哈哈哈哈哈！我的指甲呀！五齿翼龙嘴里装满了鱼，坐到了树枝上。是五齿翼龙，他抓到了猎物，真羡慕他。我什么都没抓到。肚子好饿。唉，现在我来尝尝。这是什么声音？要是跟他要一条鱼，他不会给的吧？哈，就用这个办法。五齿翼龙啊，你好。是这重爪龙啊。你好。你怎么那么能抓鱼啊？你既没有锋利的指甲，也没有牙齿吗？我有这个长嘴巴呀。等等，那个，我听说你很会讲故事，大家都夸你呢，我也想听听。大家都夸我，那我就给你讲一个吧。你见过霸王龙打架没？我见过，两只霸王龙都张大了嘴巴，有这么大，天哪！哇，真有意思。不过你的嘴巴也好大哦。我的嘴巴是挺大的，你大张一次给我看看。啊，哇，好大，再张大一点儿。啊，比霸王龙还大吗？五齿翼龙，你的鱼真好吃，你果然很爱说话哦。再见。重爪龙，我的鱼。年的五齿翼龙肚子好饿，怎么办才好呢？
长长嘴巴的无齿翼龙，厚厚指甲的重爪龙。一起来碰碰狐 APP 玩吧。